你好，欢迎收听咱们这次的深入探讨。今天呢，咱们要花点时间，好好挖一挖两套，可以说非常耐人寻味的思维体系。嗯，一方面呢，是来自现代生物学最前沿的，特别是麦克莱文，他提出了一些相当开创性的想法，关于那种非物理的模式是怎么塑造生物形态和行为的。对，莱文这个领域现在非常热。是吧？然后另一方面呢，是咱们古老的东方智慧，佛教唯识宗，它里头有一套关于藏识怎么运作的非常深刻的哲学。唯识宗这个体系非常庞大和精密。没错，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就是想试着在这两者之间呢，找找看有没有什么可能存在的，甚至是挺惊人的联系。看看现代科学这种探索和几千年前的哲学智慧，在追问现实到底是什么这个根本问题的时候，怎么就能相互映照，甚至可能互相启发一下。这个切入点确实非常有意思。我们手头呢有莱文和他同事约书亚·邦嘎德的一篇论文，就是讲生物系统是那种多尺度的过载的机器。还有一份资料呢是节选自一篇博士论文，深入研究了唯识宗的核心概念阿莱耶识，还把它跟现代物理学做了比较。哦，这个结合现代物理学的视角也很有启发。对，这次我们准备彻底梳理一下，时间会长一些，估计得超过40分钟。你准备好了吗？没问题，非常有兴趣。好，那咱们就开始吧，一起深入解析这些确实引人入胜的内容。好，这确实是一个怎么说呢，极其引人入胜的交汇点。你看啊，一方面我们看到像莱文这样的科学家，他们正在努力地，可以说是突破那种纯粹由基因决定一切的局限。对，基因决定论感觉有点不够用了。是的，他们在思考是不是存在一个超越了物理硬件层面的一个信息空间，或者像莱文有时说的一个模式空间。这个空间里的信息或者模式在指导着生物体怎么发育、怎么再生，甚至影响他们的认知行为。一个非物理的指导蓝图。有点那个意思。但同时呢，我们又发现，哇，1000多年前唯识论的那些哲学家们，早就构建了一套极其精密、极其复杂的理论，来解释意识是怎么运作的，还有意识跟我们经验到的这个现实世界，它们之间是怎么相互依存又相互塑造的。听起来古人想的也很深啊。非常深。所以这次探讨，我觉得核心可能就在于莱文说的那个非物理的模式，它那个有点柏拉图式的潜在的信息库，跟唯识论里面讲的作为万物基础储存着一切潜能的种子的那个阿赖耶识，他们是不是在某种程度上指向了同一种更深层次的实在？哦，这个对应关系很关键。对，他们在本体论上，就是关于存在是什么这个问题上能不能对应起来，还有他们各自提出的那个动态变化的机制，比如模式怎么变，种子怎么长，这些都非常值得我们花时间仔细的去挖一挖，比一比。好，那咱们就先从莱文这边开始。很多人可能听过物理学家费曼那句名言，就是底层有的是空间，鼓励大家往微观世界里钻，纳米技术什么的都受这个启发。对吧？但是莱文和邦嘎德呢，在他们那篇论文这里就有足够的空间，生物系统作为进化的过载的多尺寸机器里边，提出了一个我觉得挺有意思的视角转换。哦，怎么说？他们觉得生物系统那个复杂性啊，关键可能不完全在于往下走，走到更小的零件层面，而可能在于他们利用了一种叫做过载的机制。哦，过载 overloading 这个词儿又来意思。是吧？就是让同一个物理结构能同时干好几种不同的事儿，或者说执行好几种不同的功能、不同的计算。他们管这个叫多重计算 （polycomputing）。哦，多重计算，这个我听过莱文提。这个概念确实是理解他们思路的一个钥匙。它就是说，同一个物理的实体，比如一小圈细胞，或者一个器官，甚至整个生物，它可以在同一个地点、同一个时间点，根据你看它的角度，或者你跟它互动的方式不一样，它就能执行完全不同的计算任务，或者扮演完全不同的角色。这个有点抽象，有具体的例子吗？戴头盔的午餐。哦，我知道那个，
就是一堆乱七八糟的刀叉勺子堆在一起。没错，看着就是一堆废金属，对吧？但是如果你用特定的光线去照它，它投在地上的影子，哎，是一个非常清晰的摩托车轮廓。哇，这个例子绝了！是吧？它就完美的说明了同一个物理结构，它可以同时编码或者说承载着好几种完全不同的模式或者信息。你看它是刀叉也行，你看它是摩托车的潜能也行。明白了。所以多重计算就是说，同一个硬件可以跑不同的软件，或者说呈现不同的信息，取决于你怎么读取它。对，可以这么理解。他们还举了别的例子，比如蜘蛛网。你想想，蜘蛛网首先是个物理陷阱，抓虫子用的，对吧？但同时它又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振动声色儿。蜘蛛通过网的振动，能感知到猎物的大小、位置，甚至可能还有风或者其他环境信息。这本身就是两种功能，物理捕获和信息感知集中在同一个结构上了。确实，一个东西两种用途。还有，比如大脑的记忆存储。现在有些理论就认为，记忆可能不是像计算机硬盘那样存在某个特定的地方，而是有点像全息图那样，是分布式的。信息可能弥散在整个神经网络里。全息出处就是一部分里也包含整体信息那个。对，有那个意思。所以关键点就在于，生物系统远远不只是简单的被动的机械零件组装起来的。它们本身就是能够进行计算的模式。但是这个机器的概念好像跟我们平时想的不太一样，不是电脑那种。没错，没错。他们特别强调，这个机器的概念被大大扩张了。它不光指我们熟悉的电子计算机，它也包括那些没有传统电路板，但同样能处理信息的系统。比如古代那些精巧的机械工具，像安提基特拉机械那种。还有现在比较前沿的物理储层计算，就是利用材料本身的物理动力学特性，比如水波、磁虫什么的，让它们自己就能进行计算。哇，用水波来计算？是啊，有这方面的研究。甚至他们在这篇论文里特别着重讨论了一种叫做计算超材料的东西。超材料我知道，就是人工设计的有特殊物理性质的材料。那计算超材料是？就是说，这些材料被设计出来，在物理层面本身就能执行逻辑运算。比如你给它一个信号，它就能输出一个 AND 或者 OR 的结果，不需要额外的处理器。材料本身就是计算器。这太厉害了，等于把计算能力直接做进材料里了。对，这就引出了他们另一个核心概念，叫做形态计算。形态计算听起来是不是说身体的形状本身就能参与思考或者计算？有点那个味道，但可能不完全是思考。这个概念最早是从机械学里来的，但莱文他们把它广泛的用到了生物学上。怎么讲？它的核心思想就是一个生物体，它的物理形态、它的结构、它的材料特性，比如骨骼的形状、肌肉的弹性、皮肤的韧性等等。这些东西本身就参与了信息处理和控制的过程啊！身体不只是执行命令的吗？对，它分担了传统意义上认为完全由大脑或者中央控制器来承担的计算负荷。你的身体不是被动的执行大脑发出的指令，身体的物理动态过程本身就是计算的一部分。能举个例子吗？这个还是有点抽象。比如你走路。你的腿的长度、关节的构造、肌肉的弹性，甚至你手臂自然摆动的惯性，这些物理特性本身就在帮助你维持平衡、协调步伐、适应地面变化。大脑不需要计算每一个微小的肌肉调整，很多是身体结构本身自动完成的计算。啊，这么一说我就明白了。就像有些昆虫，它们腿的结构就能让它们在复杂地形上快速移动，不需要特别复杂的大脑来控制每一步。完全正确，就是这个意思。这其实极大地挑战了我们习惯的那种身心二元论，或者说大脑是唯一司令部的那种想法。把身体看作是计算的一部分。甚至还有研究在提示，我们神经元之间除了我们熟知的电化学信号传递、神经递质什么的，可能还存在着机械力学的通信方式。啥？神经元之间还能互相推或者拉来传递信息？有这种可能性，细胞之间存在力学合吼。如果这是真的，
那就意味着神经系统本身也可能在进行着多重计算啊，同时利用电化学和机械力学这两种不同的物理通道来传递和处理信息。哇塞，那我们对大脑的理解可能还很肤浅啊。很有可能。所以你看，从多重计算到形态计算，再到可能的神经系统多通道计算，莱文他们的思路是一脉相承的，就是强调物理结构本身承载和处理信息的多样性和复杂性。好的，我大概理解了多重计算和形态计算的意思，但是这里就出来一个关键问题了。如果生物体的复杂功能和形态并不完全是由基因或者细胞这些物理部件一步步编码写死的，那么这种超越了简单物理结构的更宏观的模式，或者说这种信息蓝图，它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呢？问到点子上了，这确实是莱文理论框架里我觉得最引人思考也是最具哲学意味的地方。虽然在咱们讨论的这篇剧集论文里，他们用柏拉图空间 （Platonic space） 这个词可能没那么频繁，但这恰恰是他更广泛的理论里的一个核心概念。他似乎认为存在着一个非物理的、充满了各种潜在可能性的模式空间。一个非物理的模式空间，像柏拉图的里面世界那样。有点那个感觉，但可能不完全一样。莱文更强调它的动态和可被仿认性。你可以试着把它理解成一个抽象的领域，里面包含着所有可能的形态、功能、行为模式的信息，就像一个巨大的无形的可能性仓库。那我们的物理世界，比如基因、细胞，跟这个空间是什么关系呢？按照莱文的观点，这些物理结构，比如你的基因组或者细胞组成的网络，甚至包括我们人类设计出来的机器，它们更像是进入这个巨大信息库的指针，或者说接口、天线。指针、接口。对，它们的作用可能不是把所有的复杂性信息都巨细无遗地压缩编码在自己那有限的物理结构里。你想想，用有限的基因去编码无限复杂的生物形态和行为，这在信息论上可能是非常低效，甚至根本不可能的。好像是这么回事。所以，这些物理结构、基因、细胞等更重要的作用，可能是指向这个更广阔的非物质的模式空间，并且从中检查或者说下载、实习化出复杂的结构和行为模式来。等等，这个说法有点颠覆啊！你的意思是，基因可能不是一份完整的建筑蓝图，而更像是霍处蓝图的网址或者密码？哎，这个比喻我觉得非常好，很形象。复杂性不是完全由底层的物理零件一步步生成出来的，而是由这些零件作为接口去仿认或者解锁一个更广阔的、某种意义上预先存在的，或者说潜在存在的模式库。哇，这种观点其实跟那个全息数据存储 HDS 的理念也有点相似之处。全息存储，对，你刚才提过。在全息存储里面，信息不是存在某个特定的点上，对吧？它是弥散分布在整个存储介质里的。理论上，你可以从介质的任何一小块地方恢复出，虽然可能不那么清晰，整体的信息。同样的，莱文他们可能认为，同一个物理系统，比如一个细胞群，它可以根据不同的读取方式，比如接收到不同的生物电信号、不同的化学梯度、不同的环境刺激，或者我们从不同的尺度去观察它，来访问和展现这个抽象模式空间中的不同方面。同一个物理位置可以同时存储或者说指向多种不同的信息模式。这就回到了多重计算的概念了，同一个结构承载多种信息。完全没错，是内在一致的。而且这种多尺度、多重计算的视角，很自然的也让他们对意识的本质和位置提出了疑问。他们也谈到意识了。是的，论文也引用了认知科学家 Eric Hall 对那个整合信息理论 IIT 的一个评论。IIT 我知道，那个用数学方法计算意识量的理论。对， IIT 里面通常有一个叫做排他性假设 exclusion postulate， 简单说就是认为在一个复杂的系统里，只有一个特定的组织层级，就是那个计算出来整合信息量 phi 值最大的那个层级，才拥有真正的意识。
其他的层面要么信息整合度不够，要么被这个胜出的层面给排除了。听起来有点赢者通吃的感觉。加尔得就质疑了，为什么意识非得是这种排他性的呢？如果一个生物系统在从细胞到组织到器官到整体的多重尺度上，都在进行着复杂的计算和信息处理，都在展现出某种程度的目标导向行为，比如细胞的趋向性、器官的协同工作，那为什么不能在多个层面上都存在着某种形式的认知或者意识呢？这确实是个好问题。凭什么只有一个层面能有意识？正是如此，他们认为，随着我们对生物系统，甚至未来可能出现的复杂人工智能系统中普遍存在的多重计算现象理解得越来越深入，那种认为意识只存在于某个唯一胜出的特殊层面的假设，可能会变得越来越站不住脚。那他们的意思是，意识可能是分布在不同尺度上的。这就引出了莱问一个更广泛，也可能更具争议性的研究议程，他给它起了个缩写，叫 TAME。TAME 听起来像驯服，哈哈，可能是故意的。全称是无处不在的心识的技术方法 Technological Approach to Mind Everywhere。无处不在的心识，哇，这个名字很大胆啊，是有点挑衅的味道。它暗示的是认知 cognition、目标导向 goal-directedness， 甚至某种形式的心识 mind， 可能并不仅仅局限于我们人类的大脑，甚至不局限于动物大脑。它可能以不同的形式广泛地存在于从细胞群体、组织器官到整个生物体，甚至可能延伸到生态系统或者未来的智能机器的各个尺度上。那怎么判断哪里有心识呢？关键可能在于不再执着于寻找一个像人脑那样的结构，而是去识别那些体现了能动性 agency、目的性 purpose 以及处理信息以达成目的能力的模式本身。只要一个系统展现出这种模式，或许就可以认为它拥有某种程度的与其尺度相适应的心识。这确实是相当颠覆性的想法，从多重计算到形态计算，再到这个非物理的模式空间，以及可能遍布各处的多尺度认知，感觉我们对生命和智能的理解框架需要大大扩展了。的确如此。莱问的工作，无论你是否完全同意他的结论，都极大地推动了我们去思考这些根本性的问题。好的，我们现在脑子里装着这些来自现代生物学前沿的、非常挑战传统观念的想法。现在，让我们把目光转向我们手头的另一份资料，就是那份关于佛教唯识宗的博士论文节选。它里面深入探讨了一个核心概念，叫做阿赖耶识。阿赖耶维迦那这个词儿一听就感觉很深奥，它在这个古老的东方哲学体系里面，到底扮演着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阿赖耶识这个概念可以说是整个唯识宗 Yogacara School 哲学大厦的基石。你要理解唯识论，就必须先理解阿赖耶识。那它到底是什么？能通俗点解释吗？试着解释一下啊。阿赖耶识经常被翻译成藏识，藏东西的藏，也有翻译成根本识的。你可以大致把它理解为宇宙万有，我们能经验到的一切现象，在佛教术语里管这个叫法 Dharma， 包括物质和精神现象，它们升起的最终的依据，或者说潜藏在最底层的那个基础。万物升起的最终依据，听起来像个本体论的概念了。对，它具有强烈的本体论和原始论的意味。它运作在哪个层面呢？它比我们平时能觉察到的那6种感官意识，就是眼、耳、鼻、舌、身这5种感官，再加上我们平时思考分别的那个意识，第6识也叫意识，要更深、更微细。它是在这前6识的背后支撑着它们运作的，在我们普通意识的底层。可以这么说。然后呢，唯识宗提出了一个非常核心的观点，通常叫做万法唯识，或者更准确一点的翻译可能是唯识所现，或者唯了别 Vijnapti Matra。 万法唯识，这个我好像听过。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像说世界只是我的意识创造出来的，就是那种西方哲学里说的主观唯心论？比如说笛卡尔我思故我在，然后好像只有我的心灵是真的，外面都是假的。
哎，你这个问题提得非常好，这恰恰是理解唯识论时一个非常关键的区分点，也是它经常被误解的地方。唯识论它并不是我们通常理解的那种简单的主观唯心论，或者更极端的独我论，就是说只有我是真实的，其他都是幻觉。哦，那它跟主观唯心论的区别在哪里？区别在于，唯识论并不认为只有一个孤立的主观的我的心灵是真的，而外部世界是纯粹虚假的。恰恰相反，他认为我们日常经验中感受到的那个能进行认识的主观心灵，佛教术语叫能取 grahaka， 就是能抓取对象的主体，和那个被我们认识的客观对象叫索取 grahya， 被抓取的客体。这两者能取和索取其实都是相对的，都是相对的。对，它们都是相互依存而生起的现象，它们都属于唯识论里讲的依他起性。 Paratan trisvava， 依他起性，这又是一个术语。意思是说，一切现象都是依赖众多的因缘条件合而显现出来的，它们本身没有一个固定不变的自己就能存在的独立自性，都是相互依赖的。明白了，就是缘起的意识。非常接近，是缘起论在心识理论上的深化。所以我们感受到的主观的我能取和客观的世界索取都是依他起的，都是相对的，如幻的。而这两者能取和索取这段幻象，最终都根源于什么呢？都根源于更深层次的那个阿赖耶识的变现活动。哇，所以我们体验到的我和世界都是从阿赖耶识这个更深的层面变现出来的，而且他们俩还是一起出现的，相互依存的。正是这个意思，能取和索取是同时升起，互为条件的。离开了能取的心，也就无所谓索取的境。反过来也一样，它们都是阿赖耶识功能的一种展现。这个理解深刻多了，不是简单的说世界是假的。对，而且还要再往深说一层，阿赖耶识本身虽然它是支撑着我们凡夫众生经历生死死、轮回流转samsara的那个根本是，但它也不是绝对的终极的实在。哦，连阿赖耶识都不是最终的，那最终的是什么？唯识论认为，阿赖耶识如果被净化了，去除了里面那些染污的成分，比如无明、烦恼、业力，它的本质其实就是清净的真如他塔塔。真如就是指事物最真实的本来的那个样子，超越言语和分别的实相。有时候也叫它如来藏他塔嘎嘎他嘎巴，意思是一切众生身体里都潜在着成就佛道的可能性，也就是佛性。哇，这层层递进的，所以阿赖也是个很复杂的概念。它既是轮回的载体，不清净的时候带着我们流转生死，但它本质上又是清净的，是觉悟和解脱的基础。完全正确，你总结得非常好。它既是问题的根源所在，作为轮回的基础，同时又蕴含着解决问题的答案，作为觉悟的潜能。它是一个枢纽。明白了。那好，现在我们对阿赖耶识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回过头来，它和我们刚才讨论的莱文提出的那个非物理的模式空间，这两者之间到底有什么具体的可以比较的联系呢？它们怎么就能放到一起谈？好，这就要说到阿赖耶识最根本的一个功能，也是和莱文的模式空间最有共鸣的地方。阿赖耶识经常被形容为一切种子的仓库 Sarva Bijakam。 一切种子的仓库，种子是物理的种子吗？不是物理的种子，这里的种子 Bijas 是一个比喻，它指的是能够产生宇宙间一切现象，包括你看到的山河大地这些物质世界，也包括我们所有的喜怒哀乐、想法、念头这些心理活动的那种潜在的能量，或者说信息，或者说习气 Vasana。 潜在的能量、信息、习气，听起来像是一种潜能。对，就是潜能。唯识论认为，我们所有的经验，你所做的任何行为，说的任何话，脑子里闪过的任何一个念头，甚至是你感受到的任何一种情绪，都会在你的阿赖耶识深处留下一种无形的印记。印记像刻录光盘一样。有点那个意思，但更微妙。
这些印记会怎么样呢？它们会形成新的种子，或者如果已经有同类的种子存在了，这些新的经验就会去加强、去滋养那些已有的种子。等等，让我捋一捋。种子是潜能，我们的经验会留下印记，这些印记会形成新的种子，或者加强旧的种子。这听起来是不是有点像说我们的经验在塑造着我们未来的可能性？完全正确，你抓到核心了，就是这个意思。储存在阿赖耶识里的这些无数的种子，它们平时是潜伏在那里的，但是在未来某个时刻，当遇到合适的因缘条件，比如外界的刺激，或者你其他的念头活动等等，这些种子就会成熟，然后现形 abhyakti。 等现形就是显现出来。对，就是从潜伏状态变成现实活动，它们会显现出来，变现成新的经验、新的心理状态，甚至我们感知的那个所谓的外部世界，也是由阿赖耶识里的种子变现出来的。连外部世界也是种子变的。按照唯识宗的观点是的，我们感知的山河大地，也是阿赖耶识中共业种子所变现的气事件。所以你看，阿赖耶识不仅仅是一个被动的静态的仓库，它是一个极其动态的系统。它不断地被我们当下的经验所受造，留下印记，形成或滋养种子。同时，它又在不断地根据储存的种子产生出我们未来的新经验。它是一个潜能和现实不断相互作用、相互转化的能量场或者信息场。啊哈，这一下我感觉他跟莱文的那个观点产生了非常强烈的共鸣，是吧？你看，莱文说基因或者物理结构更像是指针，它们指向并且从那个非物理的模式空间中去检索复杂性。而唯识论这边说，我们经验到的所有现象都是从阿赖耶识这个种子仓库里储存的种子中现形出来的。没错。这两种理论，一个来自现代生物学前沿，一个来自1000年之前的古老哲学。他们好像都在描述同一个东西啊，都在指向一个非物理的储存着所有可能模式，或者说所有可能性的源头，或者说基地。正是这种深刻的对应关系，让人觉得既惊讶又着迷。阿赖耶识确实可以被理解为一个动态的、信息性的、非物理的潜能库，它储存着构成我们整个经验世界。这个世界既包括你的主观感受、思想念头，也包括你感知的那个客观环境、物理世界的一切可能性。它不仅储存种子，还有其他功能吗？你好像刚才提到了。对，它的功能非常广泛。根据唯识宗的解释，它不仅仅是储存种子，它还是维持我们个体生命流连续性的基础。生命流，包括轮回。对，包括我们死了之后，是什么东西能够连接到下一生，支撑轮回转世的过程？唯识论认为，就是阿赖耶识在起作用。同时，在我们活着的时候，它还支撑着我们身体感官的正常运作。佛教术语叫根身 Indriya Adhisthana， 就是眼、耳、鼻、舌、身这些感官器官及其功能。身体也是它支撑的。是的，还有我们所处的这个外在的物质世界，佛教术语叫气世间 Bhajina Loka， 就像个容器一样容纳众生。为什么它能够相对稳定的存在，而不是瞬间瓦解？唯识论也认为，这是由众生共同的业力种子寄存在阿赖耶识中，并由阿赖耶识所变现和维持的结果。哇，这个阿赖耶识的功能也太强大了吧！储存一切潜能，连接生死轮回，支撑身心世界。的确是。为了更清晰地说明它这些复杂的功能，唯识论的论师们还给阿赖耶识起了几个别名，从不同侧面来揭示它的特性。哦，还有别名啊？比如它被称为异熟识 Vipaka Vijnana。异熟，这又是什么意思？异熟是佛教里讲因果报应的一个术语，指的是因和果之间可能存在差异，比如时间上的差异，一时而熟，现在造因，未来结果；性质上的差异，果报的性质可能跟造因时的善恶属性不同，比如善因可能感得乐报，恶因感得苦报。
还有就是程度上的差异，果报的力量跟当初噪音的力量可能不完全对等。明白了，就是因果报应的复杂性。那异手石就是作为异手石，阿拉耶识就被看作是我们过去生生世世所积累的善业和恶业 karma， 在这一生成熟之后所感得的那个果报体。它决定了我们这一生会出生在哪一个生命形态，比如是人道、天道还是畜生道等等，以及我们天生下来就具有的基本的身心状况和素质，比如你的长相、智力、健康状况等等，在唯识论看来都与过去的业力异手有关。所以我们生来的基本条件是过去业力在阿赖耶识里成熟的结果。可以这么理解，而且阿拉耶识本身作为这个果报体，它的性质是无记 avyakrita， 无记就是说它本身既不是善的，也不是恶的，它是中性的。但它可以被善的种子和恶的种子所熏染，就像一张白纸可以被染上各种颜色一样。这个异手石解释了我们先天的基本状况来源。那还有别的别名吗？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别名叫做阿陀那石 Adana Vijayana。 阿陀呢？阿陀那在梵语里有执持摄取的意思。作为阿赖耶识，它主要有2个关键功能。第一，在我们活着的时候，它能牢牢地执持住我们的身体，就是前面说的根身，使得这个由地水火风构成的身体在整个生命期间能够保持一个整合的状态，不至于立刻腐烂分解掉，就像有一股力量在维系着它。维持身体不坏的力量。对。第二，更关键的是，在死亡的那一刹那，当这个身体的功能无法再维持时，阿赖耶识会离开这个旧的身体，并且根据这一生以及过去累积的业力的牵引，去植取一个新的受精卵或者其他的生命形式，从而连接起前一世和后一世的生命，实现生命的相续流转。所以它是连接轮回的关键，植食身体，植取新生命。正是。所以从这个阿妥那识的角度看，阿赖耶识被视为一种最根本的生命力，或者说是维系个体在轮回中保持某种连续性的基础。哇，这套关于阿赖耶识的理论真的是非常系统和深入啊！它不仅试图解释我们当下的经验是怎么产生的，种子生现行，还把个体的历史、业力一收、生命的连续性、执持与执取、实现轮回，以及我们身心世界的维持，都整合到这一个识的概念里了，太精妙了。的确是非常精妙，也是为什么唯识宗被称为法相宗，对各种法的名相、体性、作用分析的极其细致。那我们看资料里还提到了，除了前6识和这个阿赖耶识，中间还有一个第7识，叫做莫那识 Manas， 它又在这个复杂的系统中扮演什么角色呢？它跟阿赖耶识是什么关系？莫那识 Manas Vijayana， 这个第7识在唯识宗的8识理论体系里也是非常非常关键的一环。它通常被翻译成意或者思量识。思量识，它负责思考吗？第6识不就是意识负责思考吗？问得好。第6识意识是我们平时那种比较表层的、有间断的思考、分别推理，而第7识莫那识的思量是一种更深层、更恒长也更隐蔽的执着活动。它的主要功能就是思量和执取。它思量和执取什么呢？关键来了。它恒长的、持续不断的，除了在某些禅定状态或无想定、灭尽定中会暂时中断，错误的执取第8阿赖耶识的见分。等等，见分又是什么？见分是唯识宗分析认识活动时的一个概念，指认识功能中能认知、能看见的那一部分，就是能动的那一面。阿赖耶识虽然很深，但它也有认识的功能。莫那识就错误地把阿赖耶识这个能认知的功能本身，当作是一个实在的、永恒的、独立的自我，也就是我。所以我们感觉到的那个我，那个好像一直在背后看着、想着、感受着的我，其实是第7识莫那识错误地把第8识阿赖耶识的功能当成我了。对，可以这么理解。莫那识就是那个产生自我感的工厂。
正是因为他这种对阿赖耶识功能的错误直取和认同，才产生了我们凡夫众生心中那个根深蒂固的我执，执着有一个真实不变的我存在。哇，这个解释太颠覆了，我原来是这么来的。而且根据唯识论，正是由于这个根本的我执，才进一步衍生出了4种最根本的烦恼 klesha， 它们与莫那识恒常相应，那就是我见，认为有个实我；我爱，对这个假我产生贪爱；我慢，因为有我而产生骄傲，瞧不起别人；我失，对法的真相无知，也就是无明。这4种烦恼是所有其他烦恼的基础，所以莫那识不仅制造了我，还是一切烦恼的源头。可以说是最直接的源头之一。它还是造成我们认识上产生主观能取和客观所取2元对立的根本原因。因为它执阿赖耶识的见分为我能取，那么其他由阿赖耶识变现出来的相分，被看见、被认识的那一面，自然就成了非我的索取对象。这种能所对立就是从莫那识这里开始建立起来的。著名的禅宗学者铃宿基大处 D.T. Suzuki， 他曾经解释说，莫那识啊，你不能仅仅把它看作是一个思维器官，它更深层的本质是一种强烈的意志力，一种执着的能量。它总是先有一种潜在的意愿或者趋向性，然后基于这种趋向性去进行判断，而判断的本质就是区分自我与他者，区分喜欢与厌恶，区分是与非，最终导致我们用一种2元对立的方式来看待整个世界，活在分别和对立之中。莫那识，这个我执的制造者和2元对立的根源，这对理解我们自己和世界的运作方式，真是提供了一个全新的视角。的确如此，理解了莫那识的作用，才能明白为什么佛教修行那么强调要破除我执。那我们现在已经看到莱文的那个非物理的模式空间和唯识论里作为潜能库的阿赖耶识，在概念上似乎有着惊人的对应，都指向了一个超越物质的信息性的潜在的源头。现在我们来谈谈动态变化，这2个系统各自是怎么解释这些模式或者种子发生变化和发展的呢？莱文那边提到，生物系统可以通过进化来塑造与那个模式空间进行交互的接口。是的，这个动态性非常重要。在莱文的框架里面，那个非物理的模式空间，它不是一片混沌虚无，也不是一成不变的，它是有结构的。有结构，里面有规律。对，它里面包含了各种各样有稳定的也有不稳定的模式、规律、可能性、信息。更关键的是，这个结构化的空间不是完全独立于我们之外的，它是可以被生命系统通过亿万年的演化过程，或者被我们人类通过有意识的工程学设计和干预所拿到和利用的。怎么拿到和应用呢？生物体通过自然选择这个伟大的算法，不断的试错、变异、淘汰，进化出了越来越有效、越来越精密的物理结构。比如更复杂的基因调控网络，能够根据环境信号开启或关闭不同的基因组合；更精密的细胞组织方式，能够形成更复杂的器官和功能。这些物理结构就像是不断升级换代的天线或者叠码器。升级天线和叠码器，为了什么？为了让生物体能够更有效地去访问、去利用那个抽象的模式空间里所蕴含的各种信息和可能性，从而找到更有利于自己生存、适应环境和繁衍后代的解决方案。就像你之前说的那些计算超材料。正是那个计算超材料，就是一个人为设计的非常直观的例子。你想，同一块设计好的材料，当受到不同频率的输入信号刺激时，它可以被炫电，或者说它本身就被设计成能够执行不同的逻辑门运算。比如用频率 A 刺激它，它就表现得像个 AND-mer；用频率 B 刺激它，它就表现得像个 XOR-mer。同一个硬件，不同输入不同功能。对，这不就生动地展示了物理材料，也就是那个接口，如何可以被编程或者塑造，以便去访问和实现那个潜在的计算模式空间中的不同可能性吗？生物演化在莱文看来，也可以被理解为一个类似的过程。
自然选择在不断的优化生物体这个复杂的接口，让它能够更好的在那个充满挑战和机遇的模式空间中找到生存之道。演化就是优化接口，更好的利用模式空间，这个理解很新颖。那好，我们再转到唯识论这边，它又是如何解释阿莱耶识里面那些种子的变化和成长的呢？你之前说阿莱耶识是动态的，不是个死仓库。对，唯识论对此提供了一个非常核心也是非常精密的动态机制，叫做熏习。熏习这个词儿听着有点文艺。哈哈，它的字面意思确实有点像用香气熏染 （perfuming） 或者浸染 （impregnation）。这个熏习理论就是用来解释潜能、种子和现实、现行活动之间那种持续不断的相互作用和相互塑造的过程。潜能和现实互相塑造，怎么个塑造法？熏习的过程被认为是双向的，而且很重要的一点是，这两个方向的活动被认为是同时发生的，不是一先一后。同时发生，哪两个方向？第一个方向叫做种子生现行 ，Bija produces manifest activity。就是说，当阿莱耶识里面储存的某种种子，它成熟了，并且遇到了合适的助缘，比如外界的刺激或者你其他的念头，它就会从潜伏状态现形，也就是显现出来，产生出我们前面说的前七识。眼耳鼻舌身意莫那的各种活动，以及与这些活动相应的我们所感知到的身心世界。这是潜能变现式。对，第二个方向也是同时发生的，叫做现行熏种子 （manifest activity perfumes seeds）。就是说，当前期是正在进行的这些活动，比如你的一个想法、一句言语、一个身体动作，甚至是你当下的感受、你的认知判断本身，这些现行的活动又会反过来像香气一样熏染第八阿赖耶识，反过来影响阿赖耶识。是的，这种熏染会产生新的种子，比如你学到了新知识，就有了新的记忆种子，或者如果阿赖耶识里本来就有同类的种子，那么你这次的活动就会让那些旧种子得到加强、增长，或者发生某些变异。我好像有点明白了，就像你用一朵香花去熏一堆芝麻。哎，这个比喻非常经典，就是古人常用的比喻。你想，花代表你当下正在进行的经验和活动，也就是现行，和芝麻代表阿赖耶识以及它里面含藏的种子，必须同时存在，这个熏洗作用才能发生，对吧？芝麻、阿赖耶识被花香，你的经验活动这么一熏，它是不是就带上了花的香气，形成了新的习气、新的潜能种子？是的，芝麻变香了。就是这个道理，这是一个永不停歇的过程。我们的世界是刹那生灭的，每一个瞬间都有旧的种子在现行，产生经验，同时这个经验又在熏习阿赖耶识，产生或改变着未来的种子。这是一个持续不断的自我循环、自我演化的过程。经验塑造潜能，潜能产生经验，像个闭环。非常准确，而且这个循环是极其快速的，刹那生灭 （momentary arising and ceasing）。为了更清晰地解释这个复杂的动态过程，唯识宗的大师，比如世亲菩萨的学生安慧，还提出了一个叫做二重缘起 （twofold evolution of cognition） 的理论。二重缘起，对，就是把这个循环分成两个既相互区别又紧密联系的方面来看。一个是因缘起 （hetu parinama），hetu 是因的意思，它指的是种子被现行的活动所熏习，从而得到增长和发展的这个过程，这是因的方面。另一个是果缘起 （phala parinama），phala 是果的意思，它指的是已经成熟的种子显现为各种现象和经验的这个过程，这是果的方面。这两重缘起构成了阿赖耶识这个系统持续不断演化的全部动力。因缘起熏习和果缘起现行，两者同时发生，构成了动态循环。
这套机制听起来非常内洽和完整啊。是的，非常精密。它解释了我们的经验如何来自于过去，又如何塑造着未来。那么我们手头的资料里还提到，有一些现代物理学，特别是量子物理学的观点，被认为跟阿赖耶识的某些方面，或者说跟唯识论的整个世界观有可以类比的地方。比如资料里提到了著名的物理学家大卫波姆。是的，这部分内容也非常有意思，也是很多试图在现代科学和古老东方哲学之间建立对话和桥梁的人们特别关注的一个领域。大卫波姆，他既是杰出的物理学家，也是深刻的哲学家。他晚年提出的关于序的理论，以及他那个著名的全息宇宙模型，确实经常被人们拿来与唯识论 Yogacara 进行比较。全息宇宙听起来就很酷，它具体是怎么说的？波姆提出了2个相互关联的核心概念，来描述实在的不同层次，一个是内含序，一个是显含序。内含序和显含序。对，内含序你可以试着把它想象成一个更深层次的、尚未展开的、浑然一体的实在。在这个内含序中，宇宙万物的所有信息和潜能都以一种相互蕴含、不可分割的方式纠缠在一起存在着。它是一个整体，一个未展开的整体。这听起来好像有点像你刚才描述的阿赖耶识，那个储存一切种子的潜能库。哎，非常有共鸣，对吗？很多人都注意到了这一点。这个内含序的概念听起来与阿赖耶识作为储存一切信息种子的潜能库，或者更进一步，与那个作为万法清净本源的真如或如来藏的理念确实有很强的相似性，都指向一个更根本的、潜在的、整体性的实在层面。那显含序呢？显含序顾名思义，就是那个从内含序中显现和展开出来的序。它就是我们日常经验到的这个世界，这个看起来充满了各种分离的物体，有清晰时空结构的世界。这个显含序的世界被认为是不断的从那个更深的内含序中投射出来的，就像电影的画面是从胶片中显现出来一样。哦，所以我们看到的世界，显含序是从一个更深的整体内含序里展开出来的。这有点像唯识论说的万法显现的世界是从阿赖耶识潜在的种子库中现形出来的。没错，这种对应关系确实非常引人遐想。内含序对应阿赖耶识真如，显含序对应由种子变现的万法。那它那个全息图的比喻又是怎么回事？哦，全息原理是波姆理论中一个非常重要的比喻，用来帮助理解内含序和显含序的关系。全息图有一个非常奇特的性质，对吧？就是它的每一小部分都包含了整个图像的信息。你打碎一块全息图，拿一小片碎片也能看到完整的图像，只是可能模糊一点。正是这个特性，整体包含于部分之中 ，the whole is enfolded in every part。波姆觉得，这可能就是宇宙运作的一个基本原理。这与阿赖耶识被认为是储存宇宙一切信息种子的仓库或基底，并且这种信息可能是弥散分布、无处不在，而不是固定在某个地点的理念，是不是也非常契合？确实，如果阿赖耶识像全息图，那它里面储存的种子就不是分门别列放在不同格子里，而是整个信息都弥漫在里边吗？有可能。波姆认为，我们所感知的物质世界，甚至我们的意识活动，都只是从那个更深的、又有全息性质的不可分割的实在，它称为全运动 （Hollow Movement） 中不断涌现出来的一些相对稳定、可以被我们感知的模式而已。哇，这个想法太深刻了。那波姆有没有进一步解释这个深层的内含序是如何具体影响到我们看得见摸得着的显含序世界的呢？总得有个机制吧？他确实尝试提出一些机制性的概念，比如在他对量子力学的独特诠释，通常称为隐变量理论或导波理论中，他引入了一个叫做量子势 （quantum potential）。量子势，对，量子势是一种非常独特的场，它不像我们熟悉的引力场或者电磁场那样，它的作用力不随距离减弱，
而且它被认为携带了关于粒子所处整个环境的全局信息，并能以一种非定域的方式，就是超距作用的方式，来引导粒子的运动。携带全局信息，还能超距引导粒子，这听起来很神奇呀。是的，更关键的是，波姆认为量子势的作用效果不取决于它的强度大小，不像力气越大推得越远，而仅仅取决于它的形式 form。只取决于形式，不取决于强度。对，这一点让他觉得量子势携带的不是普通的能量，而是信息，而且是具有主动能力的能动信息。 Active information。 这种信息不仅仅是被动的被稀土取得，它本身就有塑造和引导粒子行为的主动能力。能动信息，信息本身有力量。这是波姆的一个核心思想。他认为这可能是连接精神层面、信息、意义、形式和物质层面、能量、活动、粒子的一座桥梁。他还提出了一个叫做体意 （soma significance） 的过程。体意，身体和意义。他认为物理的身体或结构 soma 和赋予它的意义或信息 significance 是同一个实在过程不可分割的两个方面，它们相互影响、相互界定。比如一段 DNA 分子 soma 只有在细胞这个特定的环境提供了读取和解释它的意义的机制 significance， 才能指导蛋白质的合成。身体和意义是共同运作的。所以这些概念像量子势、能动信息、体意过程，它们都试图为我们理解那种非物理的模式或者信息如何能够对物理世界产生真实的因果效应，提供一种可能的科学框架吗？可以这么说，这些思想虽然在物理学主流中仍有争议，但它们确实提供了一种不同于传统物理学的信息和物质相互作用的途径。而这种途径与唯识论中强调的心识物境相互依附、互为因果的观点，确实有着某种程度的遥相呼应。感觉波姆的思想为连接科学和哲学提供了很多可能性。那资料里还提到了另一位物理学家阿密特·郭斯瓦米，他的观点好像更加明确地把意识放在了最基础的位置，称为是一元唯心论 （monistic idealism）。是的，哥斯瓦米是当代物理学家中立场非常鲜明的主张意识是存在的基石 （consciousness is the ground of being） 的一位。他的出发点主要是量子力学中的测量难题。测量难题就是观察行为会影响结果那个薛定谔的猫。对，就是那个。量子系统在被测量之前，处于多种可能性的叠加态波函数。一旦被测量，波函数就会坍缩，随机地选择其中一种可能性成为现实。哥斯瓦米就问：是谁或者是什么导致了这个坍缩？这是个大问题。他提出的答案是意识。他认为这个波函数坍缩的过程是由一个超越我们个体普遍存在的超越意识 （transcendent consciousness）。这个普遍意识存在于我们每个人之外，但同时我们每个人所体验到的那个能够进行观察和选择的自我意识，正是那个超越意识本身在具体运作。我们的自我意识就是那个超越意识在运作。这是他的核心观点。他还更大胆地运用量子力学的另一个奇特性质——非定域性，或者说量子纠缠。量子纠缠，爱因斯坦说的鬼魅般的超距作用。对，就是相互纠缠的粒子，无论相隔多远，对一个粒子的测量会瞬间影响到另一个的状态。Goswami 试图用这种非定域性来解释一些传统上被认为是超自然或者灵性的现象，比如轮回转世。他认为意识可以非定域地连接不同生命体，业力、过去的意识选择可能非定域地影响现在，甚至心灵感应等等。用量子纠缠解释轮回和业力，这个跨度很大。是的，他的理论确实非常大胆，也引起了很多争议。但他认为，只有将意识放在基础地位，才能真正解决量子力学的悖论，并弥合科学与灵性之间的鸿沟。他还提出了一个量子一元体 （quantum monad） 的概念，认为每个生命体都包含物理身、生命身类似气的概念，心智身、思维和超心智身类似直觉、灵感。这或许可以和唯识论中阿赖耶识直持我们身心结构的功能进行某种对比。
他甚至还提到了用大脑中的纠缠等级 （tangle hierarchy） 来解释我们为什么会体验到主观和客观的分离。那个能取和所取的二元对立是怎么产生的？对，这个也很有意思。高斯瓦米认为，我们的大脑是一个量子系统，比如微管层面和经典系统宏观的神经元放电活动的混合体。当我们在进行观察，也就是量子力学意义上的测量时，意识的作用不仅是坍缩了外部被观察对象，比如一个电子的可能性波函数，同时也坍缩了我们大脑自身内部状态的可能性波函数。意识在观察世界的同时，也在创造着作为观察者的大脑状态。正是，这个过程具有一种自我指涉性 （self-reference）。意识在观察、测量客体的同时，也在测量和确定着那个进行观察的主体大脑的状态。这种自我指涉的循环，他认为就导致了我们体验到清晰的主客分离的幻觉。我们认同于经验中主观的那一极，那个正在观察的我，而忘记了我们与被观察的客体，以及背后那个引发坍缩的统一的超越意识，原本是一体的。这种持续的自我指涉的测量和记录过程，这听起来又跟唯识论里的熏习有点像了，好像都在说我们的经验在不断地进行着某种记录，并且在强化着某种模式或者习气哦。没错，你又捕捉到了一个关键的相似点。哥斯瓦米自己也明确地将这个过程称为量子条件化。量子条件化，对，他认为每一次意识进行选择，让波函数坍缩到某个特定的状态，都相当于对这个系统进行了一次学习，或者说条件化。这就在量子物理的层面上解释了佛教，特别是唯识论中反复强调的习气 （vasana） 是如何形成和强化的。通过不断的重复经验，也就是重复的测量和坍缩某些特定的可能性路径，比如大脑中某些神经回路的激活模式，或者某种行为模式，就变得更容易被再次选择和激活，从而形成了我们根深蒂固的习惯、性格乃至信念。用量子坍缩来解释习气的形成，这个脑洞很大，但也挺自洽的。是的，哥斯阿米的工作可以说就是试图用量子物理这套现代科学的语言，为那些古老的关于意识和实在本质的智慧，尤其是东方哲学中的观点，提供一个可能的符合现代科学范式的理论基础。他希望能借此真正弥合长期以来科学与灵性之间的巨大鸿沟。确实，无论是波姆还是哥斯瓦米，他们的理论都为我们思考莱文的模式空间和唯识论的阿莱叶什之间的联系提供了很多耐人寻味的线索和可能性。的确如此。那么我们前面看到，像莱文这样的科学家，他们的目标似乎更多的在于理解这些非物理的模式，并且最终能够像工程师一样去利用它们、操控它们，比如设计出能够自我修复的生物机器人，或者精确地控制生物体的形态发生过程。它这个 TME 项目听起来就有这个强烈的工程学意味，对吧？是的。莱文非常强调这种通过理解原理来实现工程应用的潜力。但是唯识论呢？从我们手头的资料来看，它似乎不仅仅满足于描述和理解阿赖耶识这个系统是如何运作的，它好像提动了一个更终极的、超越技术应用的目标。对，你说的非常准确，这是一个极其重要的区别，也是古代智慧和现代科学在目标指向上可能存在的根本差异之一。唯识论构建这一整套关于阿赖耶识、种子、熏习、八识如何运作等等如此复杂精密的理论，它的根本目的并不仅仅是为了提供一个关于世界如何构成、意识如何运作的形而上学模型，或者说知识体系。那它的根本目的是什么？它的根本目的是为了给众生指明一条通往彻底解脱痛苦的道路。它的核心目标最终指向一个叫做转依 Ashraya Paravarti 的实践成就。转移、转变依赖。
对，字面意思可以理解为基础的转化。这个ashraya 指的就是那个作为我们凡夫在生死轮回中不断流转的基础的，被各种烦恼和业力所染污，佛教术语叫有漏 impure 的第八阿赖耶识本身。转变阿赖耶识这个基础，正是，所谓转依，就是要通过艰苦的修行实践，比如持戒、禅定、修智慧，彻底的转化这个作为我们整个经验世界根基的阿赖耶识，让它从一个被无明 avidya 对实相的根本不了解和各种烦恼 klesha 比如贪、嗔、痴、慢、疑等等所染污的状态，转为清净无染，没有烦恼渗漏。佛教术语叫无漏 anasrava 的究竟智慧 jnana。转化阿赖耶识本身，从染污变清净，这听起来像是一个非常根本性的存在状态的转变。这怎么可能做到呢？基础都能被转化。这就要涉及到唯识论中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理论工具了，就是所谓的三性学说 （Theory of the Three Natures，Trisvabhava）。唯识论为了帮助我们理解世界的真相以及如何实现转化，就把我们经验到的一切法，也就是一切现象的性质分成了三种。三种性质，哪三种？第一种叫做遍计所执性 （Paritopita Svabhava）。遍计所持，听起来就像是胡思乱想出来的。哈哈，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遍计就是指我们凡夫用虚妄的概念和分别心 vikalpa 去嫉妒、去执着。遍计所执性指的就是我们通过这种虚妄分别，错误的强加给事物的，认为它们真实存在、独立自主、永恒不变的那种自性。比如，我们坚信有一个实在的、不变的我存在，或者认为我们看到的桌子、杯子有一个固定不变的本质。唯识论认为，这种我们执着的实我实法的性质，纯粹是我们自己的妄想构化出来的，就像把绳子误认为蛇一样，是根本不存在的，是无。第一种是根本不存在的妄想，那第二种呢？第二种叫做依他起性 （Paratantra Svabhava），这个我们前面稍微提到过。依赖其他因缘而生起。对。它指的就是一切法，无论是物质现象还是精神现象，实际上都是依赖众多其他的因缘条件和合而生起的。它们没有自己独立的固定不变的实体，它们的存在是相对的、暂时的、相互依存的。这包括了阿拉耶识本身，它也是因缘所生，以及由阿拉耶识所变现出来的一切现象，包括我们的身心世界。那依他起性是存在的吗？它是存在的，但只是作为一种现象而存在。它的本质是如幻如化的，不是实有的。就像梦境，梦里的山水人物在梦中是存在的，但醒来就知道是假的。依它起性就是这种如幻的存在。明白了，现象存在，但本质是空的、假的。那第三种呢？第三种叫做圆成实性 （Parnishpana Svabhava）。圆满成就的真实性，听起来这个是真的了。对，这个就是指一切法最真实、最圆满、最极端成就的那个实性。它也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真如 Tathata， 或者叫法性 Dharmata。它是事物本来的真实、清净的面目。这个圆成实性在哪里体现呢？它就是在那个如幻的依他起性上面。当你彻底的去掉了第一种遍计所执的虚妄分别之后，所显露出来的那个真实性。是在依他起上面去掉了遍计所执，剩下的就是圆成实。可以这么理解，圆成实性不是离开依他起另外有一个东西，它就是依他起的真实本质。它是永恒不变的、清净无染的、超越一切语言怪面和二元对立的绝对真实。这三种性质的关系我大概明白了，那这跟转依有什么关系呢？关系太大了，整个修行的过程其实就是运用这个三性理论的过程。修行者就是要通过般若智慧 prajna 的持续关照和实践，越来越深刻地认识到我们平时死死抓住不放的那个独立的我、人我执，以及认为外部世界实有的那种执着法我执，都属于第一种遍计所执性，它们根本就是虚妄的，是空无自性的。先要认识到执着是错的。对，当你能够彻底破除这种遍计所执之后，你再去看那个依然在一类因缘而生灭变化的现象世界，依它起，你就不会再被它的假象所迷惑，而是能够直接体会到它背后那个真实的、非二元的、清净的本性，也就是圆成实性。
这个过程就是所谓的转识成智，把被染污的八识，尤其是阿赖耶识和莫那识，转变成清净的智慧。这就是转依的核心内容，也就是要彻底破除由第七莫那识所产生的能取主观我和索取客观境的二元对立幻觉。明白了。所以对比来看的话，唯识论的目的就远远不止于像莱文那样去映射那个模式空间 map out the space， 或者说去理解信息在不同尺度上是怎么运作的，甚至去工程化地操控它。唯识论的目的是要彻底地转化我们认知活动的基础阿赖耶识和莫那识本身，最终达到一种超越所有主客对立、没有任何条件限制的圆满无碍的智慧状态，也就是证悟圆成实性。完全正确，你说的非常到位。如果说莱文的框架，特别是他那个 TME 的愿景，更多地提供了一种理解、预测乃至最终可能操控现象层面信息模式的技术性或者说功能性的前景，那么唯识论则为这种探索提供了一个存在论上的或者说解脱论上的终极目标。它的目标不是更好地利用这个系统，而是要超越这个系统本身。超越系统。对，通过转化心识的基础转移，最终实现那个圆成实性，也就是获得彻底的觉悟，从根本上摆脱生死轮回的痛苦。这就像我们之前引用的哥斯瓦弥的说法，真正的自由和智慧需要跳出这个由条件化和习气构成的幻觉系统，进入那个不被侵犯的绝对的层次。而要做到这一点，在唯识论看来，必然涉及到对那个产生我执的根源，也就是第七莫那识的功能进行深刻的认识和转化。这确实为我们能理解意识、理解现实，乃至理解科学探索本身的意义，都提供了一个非常不同，也可能更深刻的维度。它不仅仅关乎信息处理、计算能力或者形态控制这些技术层面的东西，它更深刻地关乎我们自身存在的状态，以及这种状态是否具有根本性转化的可能性。没错，唯识论关于阿赖耶识、种子、熏习、八识运作、三性转依等等这一整套极其精密的理论体系，可以说为我们思考意识的深度、潜能以及人类精神追求可能达到的最终目标，提供了一个极为丰富和系统的思想框架。它提醒我们什么呢？它深刻地提示我们，我们所经验到的这个世界，并非一个完全独立于我们意识之外的冷冰冰的客观存在。恰恰相反，它深刻地受到我们意识最底层结构阿赖耶识及其所携带的历史印记和习气种子的影响和塑造。但同时，它也予予了我们巨大的希望，因为它告诉我们，通过正确的修行方法和智慧的开发，这个看似决定了我们命运的作为基础的阿赖耶识是可以被认识、被净化，最终被转化的。我们不是被决定的，是有可能改变的。这种可能性本身就非常鼓舞人心。的确。好了，经过了这番可以说是跨越千年、横贯东西方的深入探讨，我们好像真的看到了一条虽然可能还很模糊，但确实存在的线索。它连接着现代最前沿的科学探索和古老深邃的东方哲学智慧。感觉是这样。无论是莱文他们框架下那个影响着生物形态和行为的非物理的模式空间，以及生物体所展现出的那种多重计算的能力，还是唯识论中那个作为宇宙万法升起基底、存照着一切潜能种子的藏识阿赖耶识，他们似乎都在指向同一个方向，指向了一个超越纯粹物质层面的动态变化的、有其自身结构的信息性的基础。这个基础好像才是构成我们所经验到的主观世界和客观世界的真正根本。是的，我完全同意你的总结。尽管他们的出发点，一个是观察生物现象，一个是内省体验，研究方法，一个是实验和模型，一个是禅定和逻辑思辨，使用的语言、科学术语 versus 哲学宗教术语，乃至最终的关怀和目标都有显著的不同。对，目标差异很大。
一个可能更侧重于理解、模拟，甚至最终驾驭自然界中那些无处不在的能动性与信息处理能力，期望在生物技术、人工智能等方面取得突破；而另一个则指向心灵的彻底进化、智慧的圆满成就，以及从生死轮回的根本痛苦中获得解脱。尽管有这些差异，但他们在一些最核心的观念上，确实存在着令人不得不深思的共鸣。比如，他们都强烈的暗示，我们所经验的现实，并非仅仅是由我们看得见、摸得着的物质粒子构成的。他们都认为存在着更深层次的非物理的，或者说超越了经典物理学描述的信息性的实在层面。而且这个更深的层面，并非只是一个被动的背景板，它在深刻的、主动的塑造着我们所感知的世界，以及我们自身的存在状态。这一点上，他们可以说是不谋而合。都指向了一个信息性的、塑造性的深层时代。对，而且像我们刚才讨论的大卫波姆的全息宇宙模型、内含序、显含序的理论，以及阿米特·格斯瓦米基于意识的量子解释等等。虽然我们知道这些理论本身在科学界内部也还存在着很多发展和争论，是的，远未成为共识。但它们的存在似乎至少为这种古老的东方哲学中的直觉性洞见提供了一些可能的现代科学的语言、数学模型，或者至少是一些强有力的隐喻。这让那些听起来可能有些玄奥的概念，比如阿莱耶识、种子、真如等等，在当代科学的语境下变得不那么难以理解，也更容易被我们拿来严肃地探讨了。我觉得这种跨学科的对话，其本身的价值就非常巨大，它能够非常有力地挑战我们头脑中一些可能已经根深蒂固的，但未必正确的思维定式。比如哪些定式？比如那种严格的身心二元论，认为身体是身体，心灵是心灵，两者截然分开；或者那种纯粹的物质还原论，认为一切现象都可以还原为最基本的物理粒子的相互作用，意识只是大脑复杂活动产生的一种副现象 epiphenomenon。这些观念确实很普遍。这种对话鼓励我们以一种更加开放的心态去思考信息、模式、结构，乃至意识本身，在宇宙的整体构成和运作中，可能扮演着远比我们通常所认为的要更为基础、更为核心、更为主动的角色。它们可能不仅仅是物质运动的结果，甚至可能是物质世界得以显现的前提。意识可能是基础，这个想法确实很大胆，但也很有吸引力。是的。那么对你来说，在完成了我们这次对莱文的科学探索和唯识论的佛学智慧进行的深度挖掘之后，有没有一个让你觉得特别回味，或者说留下了一个悬念，一个让你还想继续思考的核心问题？让我想想，如果说有一个核心问题在我脑子里盘旋不去的话，我想可能还是关于转化 transformation 的可能性，以及这种转化的深度到底能达到多少。转化是指改变我们自己或者现实吗？对，你看莱文的工作，特别是在再生医学，比如让断肢再生和合成生物学设计新的生命形式，它非常清晰地展示了生物系统作为那个与模式空间交互的接口，与其模式空间的关系是具有可塑性的，是可以被改变的。通过干预接口来改变结果。是的，通过干预物理层面的接口，比如说改变细胞间的生物电信号，或者修改某些关键基因的表达，我们确实可能引导这个系统去访问模式空间中不同的方案，从而改变它的形态、功能，甚至行为。这是一种我们可以称之为功能层面的转化，我们可以让它变得更强、更快、更能修复，或者拥有新的能力。这已经是很大的进步了。确实是，但是唯识论以及像哥斯瓦密这样的理论家，他们指向的似乎是一种更深层次的、更根本性的转化。他们谈论的不仅仅是改变那个物理的接口，而是要转化那个作为基础的仓库阿赖耶识本身，或者说转化意识本身的运作模式和性质。他们的目标是期望达到一种存在状态的根本转变，而不仅仅是功能的优化。功能转化 versus 存在状态的转化。对，所以最让我反复思考的问题就是，这两种转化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
它们是截然不同的两个东西，还是说功能层面的转化，如果达到足够深入的程度，也可能引发存在状态的转变？或者反过来说，存在状态的转变是否必然会带来功能上的巨大变化？我们能走多远？正是，我们通过科学的手段，对意识、信息和模式的理解，最终能在多大程度上赋予我们改变自身经验现实的能力？这种改变，它的边界究竟在哪里？它仅仅能停留在功能性的优化、适应性的增强，或者说对现象世界更好的预测和操控上吗？还是说它真的有可能触及到唯识论所说的那个转移，基础的彻底转变？或者像哥斯瓦弥建议的那样，跳入那个不被侵犯的绝对的层次？我们是否真的有可能通过理解和实践，实现存在状态本身的根本性转变？这确实是一个终极问题。我想，这或许就是未来科学探索与哲学反思，乃至我们每一个人的个体精神实践，都需要继续深入探索的核心领域吧。它最终关乎我们如何理解自身的潜能，以及我们所处宇宙的终极奥秘。它的边界到底在哪里？这确实是一个极其深刻也引人入胜的问题。理解我们经验世界的底层机制，是否也就意味着我们掌握了改变它的钥匙？而这把钥匙究竟能打开一扇怎样的大门，通往何方？这恐怕就要留给你以及我们每一位正在收听的朋友去继续探索和思考了。